好，各位同學大家好，我是理查老師。今天是我們的 HSK 的上課時間，現在是下午，不是下午，是晚上9點啊。那今天是2026年的4月13號，今天我們來學習新 HSK 第5集的詞彙。上一次我們說到了怪這個字，今天我們繼續來介紹這一個非常重要的一個字哦。好，那來聽老師的直播課，記得幫我點讚支持理查老師哦。好，那麼也歡迎大家周一、周二、周四來參加理查老師的油管直播課。好，那麼我們就來上課吧。好，怪可以當形容詞，就是奇怪 strange， 也可以當副詞，副詞有一點像是 very quiet 這種副詞哦，那它是一個比較口語的表達哦。好，那今天我就不一一叫你們的名字了，我們直接來上課哦。好，怪可以當做形容詞，今天我們就來學習形容詞的用法。好，就是 strange weird。什麼叫怪呢？不正常 abnormal， 不尋常 unusual。 好，所以怪一般是比较少看到的情況，而且你会覺得不太正常，不是一般人會做的事情，不是一般的現象 phenomena 現象哦。好，不尋常，不是每天看得到的哦。好 OK， 那麼我們看一下例句。他今天很怪，他一定有事情瞞着我。好，他今天很怪。如果你說一個人很怪，那表示他今天的行為舉止跟平常不一樣，跟正常人的表現也不一樣。所以你說他今天很怪，你會覺得他不太正常，他今天不太正常，他今天有一點不尋常，可能遇到了什麼事情，所以他的行為特別的奇怪哦。好，他一定有事情瞞着我。好，我們中文說瞞，就是你不想讓別人知道，叫瞞。你們有沒有事情瞞着理查老師？你們有沒有事情瞞着老公或老婆？什麼意思？瞞着誰？瞞着 somebody。哦，你不想讓這個 somebody 知道某一件事情。如果你有秘密瞞着你的老公或老婆或男朋友或女朋友，哦，這個秘密一定你不想告訴他，可能會讓他們生氣或讓他們覺得很奇怪哦。所以他一定 must， 他一定有事情瞞着我。好，所以各位同學，如果你瞞着一個人，表示你不想讓這個人知道某一件事情哦。好，那麼我們再往下看。好，我們中文用到怪這個形容詞哦，理查老師告訴你們哪一些表達是最常用的、最地道的。好，你可以說他很怪，他很奇怪，他怪怪的。好，所以這3個表達是口語中很地道的用法哦。你可以說理查老師今天很怪，他今天怎麼說話特別的慢，或他怎麼今天說話特別奇怪，他怎麼今天說話一直吃螺絲哦。理查老師今天很怪，理查老師今天很奇怪，理查老師今天怪怪的。好，所以各位同學，這3個表達請你記起来啊，請你記起來。好，這個算很常用的、很地道的一種表達啊。對，吃螺絲就是說話會什麼叫吃螺絲？就是說話不流暢，可能就像我現在這樣子，說話不是很流暢哦，就是有時候你緊張的時候，或者你今天的狀態不是很好，你說話會吃螺絲，或者你有事情瞞着誰，你說話就會不流暢，吃螺絲哦。秀珍說她有很多秘密瞞着老公，
你有藏私房錢，對不對？女人都有藏私房錢啊。Hello， 雅正，歡迎。好，我們看題目啊。的，怪怪的，今天啊不，天氣，今天，好 ，OK。那一下下雨，一下出大太陽。好，這邊呢有一些表達，你們一定要知道。一下怎麼樣？一下怎麼樣？就是現在是這樣，等一下又不一樣了。OK， 所以 it's like take terms。一下怎麼樣？一下怎麼樣？我可以說他一下哭，一下笑，他哈哈哈又哭了。所以一下噠噠噠，一下噠噠噠，表示這兩個動作 take turns 輪流發生，輪流 take turns 輪流發生。一下叭叭叭，一下叭叭叭。好，一般用一下後面加動詞，一下後面加動詞。好，今天的天氣怪怪的，答對了。男人也會藏私房錢，對 Mooney Peace 也是，人都會藏私房錢哦，不只是女人，男人也會。好，那當然你也可以用今天的天氣很奇怪，今天的天氣很怪。好，這三個都可以用，而且都很地道啊，都很地道。好，今天的天氣怪怪的，一下下雨，一下出大太陽。好 ，OK， 沒問題。那我們再往下看下一題。藍墨說今天的天氣怪怪的，一下下雨，一下出大太陽，就像女朋友的心情似的。對，好，那麼接下來老師要教你們這個怪當做副詞，那它就不是 strange 或 weird 的意思了啊。這裡的怪不是形容詞哦，是用副詞。那所以它的意思就有一點像是 very 或 quite 或 like pretty extremely 這些意思，但是特別注意，這是口語的表達啊，比較口語的，比較日常生活上會用的，而且我覺得不是那麼常用。不是那麼常用，你會聽到，但是不是很常用啊。好，怪。好，那其實像這一類口語的副詞，還有挺或蠻也可以，但是都是口語用法，都是口語的用法啊。好，所以呢，我們會用怪加形容詞。舉例，如果你覺得理查老師很帥，你可以說理查老師怪帥的，很口語，但是可以，很棒。理查老師怪帥的，理查老師很醜，理查老師怪醜的。所以怪加形容詞是一個非常地道的，也是非常口語的表達。那記得後面加一個的，怪什麼的，怪什麼的。你也可以說挺什麼的，蠻什麼，他蠻醜的，他挺醜的。今天的直播課挺有趣的。今天的直播課怪有趣的，今天的直播課蠻有趣的，挺有趣的可以哦。好，那記得我們都會加一個的喬馬說從來沒聽過，但是的確會有人用特別是年輕人，年輕人喜歡用一些口語的副詞好，怪難聞的，對，我們的題目，他捂着鼻子說。他捂着鼻子說的怪難聞，這味道，好，味道就是 smell， 味道，好，難聞就是 is unpleasant to smell， 叫難聞 ，unpleasant to smell， 好 ，OK， 他捂着鼻子說這味道怪難聞的，就是很難聞。很難聞這裡的怪就是很的意思或非常的意思他捂着鼻子說這味道怪難聞的。好，對，不是那麼常用，但是你要注意，有人用你就要聽得懂有人用的時候就要聽得懂好，他捂着鼻子說
這味道怪難聞的，我怪不好意思的，可以啊，怪不好意思的，沒問題。好，還有挺跟蠻都是口語中的副詞啊。好，我們往下看。你看它這個圖片裡面說這個房間怪髒的啊，什麼叫怪髒？就是非常髒的意思，很髒的意思啊。好，我們往下看哦。好的，那女孩聰明，就是 smart clever。再來怪，好，那一下就學會了啊，你可以加個字，一下子就學會了啊，不加也沒關係啊。一下子跟剛剛的一下是不一樣的意思啊，這裡的一下或一下子就是 very quickly, immediately, right away。所以剛剛的一下是take turns doing two things, two actions。這邊的一下子就是很快的意思可以怪可以等於挺，沒問題挺好聽的，蠻好聽的，怪好聽的都可以好比如說理查老師很帥，挺帥的，蠻帥的，怪帥的怪是最口語的表達好，一下子就學會了，表示他在很短的時間內就會了。好，那女孩怪聰明的，一下就學會了，或者你說一下子就學會了。好，很棒。好，那各位同學，老師想問你們一個問題這個女孩她在學習什麼樂器呢？這個女孩她在學習什麼樂器？你們知道這個樂器的中文怎麼說嗎？然後我們中文應該要用什麼動作呢？是彈還是拉還是打？很好，拉小提琴，我們是不是學過了？理查老師教過你們一些樂器的動作，這種用這個琴弓的，用琴弓的這種，我們用拉的。用手指頭的，用彈的，用嘴巴去吹奏的，我們是用吹的，口琴是用吹的 harmonica 口琴，對不对？那還有鼓，鼓是用打的，打鼓所以這些動作要記得violin, play the violin。好，沒問題，你們很棒，都還記得老師教過的對，吹口琴play the harmonica。 好，我們來看下面。好，廣告時間，請幫老師點讚、訂閱、開啟小鈴鐺。每個月$2可以請老師喝咖啡，成為我的會員，大家可以支持老師的工作好，我們接下來看怪的其他用法，這個用法非常的重要，請你們要記得非常重要，就是這個難怪或怪不得。好，那我要告訴你們的就是像英文的 no wonder， 就是他本來就會這樣做，這件事情本來就會這樣發生 no wonder， 你不用去懷疑不用懷疑，因為這個原因所以這件事發生了，不用去懷疑它這個叫難怪，就像英文的 no wonder 怪不得那麼貴對，好，所以難怪你也可以說怪不得。那你如果要問我有沒有什麼不同其實我覺得差不多，怪不得聽起來稍微口語一點其實意思都一樣，你要用哪一個都行，沒有什麼不同好，貴 expensive， 這麼就是有一點像 so 我們中文可以說這麼或那麼，意思完全一樣，這麼貴，這麼帥，這麼便宜，你可以說那麼貴，那麼帥，那麼便宜，其實都是 so 的意思不管你用這麼或用那麼都是一樣。不得怪，原來這香水是進口的。好，你看這兩個看起來像貴婦人，貴婦的這兩個人呢，他們在討論這瓶香水。怎麼香水這麼貴啊？原來是國外進口的國外進口的東西都比較貴，對不對怪不得
我們要先說怪不得哦，就像英文的 no wonder 要先說，我們說怪不得，難怪，再加句子很重要哦，一定要先說怪不得或難怪。怪不得這麼貴，怪不得那麼貴。原來 it turns out， 原來這香水是進口的，不是路邊買的它是國外進口的，國外進口的。怪不得這麼貴，原來這香水是進口的。怪不得你的中文說得這麼好，原來你每天都上理查老師的直播課。怪不得你的中文這麼流利，原來你每天都跟理查老師學習中文。可以。怪不得你老公這麼帥，原來他每天都保養皮膚怪不得喬瑪這麼壯，原來他每天去健身房鍛鍊身體所以你們可以用難怪怎麼樣，原來怎麼樣，怪不得怎麼樣，原來怎麼樣好的，那我們再往下看最後一題。好，那你記得我這邊有告訴過你們難怪加句子，或者怪不得直接加句子，一定要先說难怪或怪不得，就像英文一定先說 no wonder 好，那我們看一下小何，小何就是这個男生沉迷賭博，家破搞得人亡，難怪。蘭波說，怪不得很多網上的學生每天按時上課，原來理查老師中文教得這麼好。好，沒問題好，那麼小何這個人沉迷，什麼叫沉迷呢？沉迷就是你太喜歡一個東西了，所以你花太多時間或金錢在這個東西上面。有人沉迷玩遊戲，他每天玩。有人沉迷喝酒，喝酒不能用沉迷，喝酒我們會說上癮他上癮他喝酒上癮了。沉迷通常是一種習慣，像賭博，沉迷賭博、沉迷電玩之類的那各位同學直接用沉迷後面加上那個習慣，而且是不好的習慣，中文叫惡習，惡習就是不好的習慣。小何沉迷賭博，賭博就是 gambling。沉迷於追劇，可以加個於沉迷追劇可以我們有時候也會聽到大家會加一個於沉迷於賭博可以，也可以不加，沉迷賭博可以好，這個成語我們學過了，對不對？家破人亡這個成語我們學過了，可能因為戰爭或者因為像賭博這樣的事情他的可能妻子都不理他了，或他想妻子跟他離婚了，小孩也都不知道去哪裡了這個叫家破人亡。好，小何沉迷賭博，難怪搞得家破人亡。小何沉迷賭博，怪不得搞得家破人亡。非常好。好的，這個搞的就是其實它的意思就是導致什麼樣的結果。賭博搞得他家破人亡，賭博搞得他家破人亡好 OK， 希望你們不要賭博，也不要喝過量的酒，不要賭博，不要喝過量的酒，不要因為追劇熬夜不睡覺我們做事情呢要有中庸之道我們這個中文說中庸之道，不要太過，也不要太少，中間剛剛好就好了好 OK， 那今天的課就到這兒，希望你們喜歡今天的課，有學到新東西。明天是說故事時間，歡迎大家準時來聽理查老師說故事，明天見，拜拜。